状病毒肺炎的确诊人数不断的攀升，全球防疫绷紧神经。但其实近百年来，新病毒是不断的推陈出新，甚至呢，动物传染给人类的跨物种传播似乎也有增多的趋势了。流行病学的研究就发现，除了病原体本身改变之外，物种混杂的环境因素恐怕也是造成新的病毒传播速度更快、传播范围更广的主要原因。新型冠状病毒在大陆疫情仍属严峻，除了防疫跟找出病毒源头之外，流行病学资料也指出，天然灾害的发生恐怕也是造成新型传染病肆虐的原因。传染病的流行对于全世界来说都是重要的课题。其实不少研究都发现了，疾病的肆虐除了是藉由人与人的传染之外，现在呢，动物传人的方式呢，其实也越来越普遍。不过这些疾病呢，到底是怎么藉由跨物种传染，甚至在衍生出新病毒？除了病原体本身的改变之外，其实跟都市化、气候异常，甚至环境变迁都有很大的关系。新的冠状病毒呢，并不是直接由 SARS 这样子一变就变成了新的冠状病毒。以过去的经验看起来，可能他们都是源自于蝙蝠，都还是在猜测的阶段。因为封城的措施之后啊，这倒是值得观察，因为在过去流行病学史上比较少有这样子的作为哈。新型冠状病毒从防疫效度到由何演变，都需要更多背景资料分析。但地区型的传染病会不会演变成全球大流行，其实已经有迹可循。以常见的流感来说，在20世纪中一共发生了3次全球大流行，分别在1918年、1957年跟1968年。按照历史经验，大约每100年会有3到4次流感大爆发，每次相隔约35年。但由于人类、禽鸟跟猪之间的流感病毒可能出现基因洗牌现象，像是过去源于鸟类的禽流感，还有源于猪只的猪流感，还有2002年的 SARS、2014年的伊波拉病毒都是很好的例子。相关研究也指出，超过70%的新型传染病大多是藉由野生动物所传播。但近年来，随着环境变化、都市居民人数增加、国际旅行的普遍，让疾病传播的速度变得更快更广。倘若物种混杂的大环境难以改变，全球防疫新思维能不能跟上新病毒传播的速度，才是接下来防堵疫情的重大挑战。好，这波新型冠状病毒的原生宿主大家都说是蝙蝠啦，所以我们这段节目请到另外一位专家，那就是农委会特生中心主秘郑习奇郑老师。您好。主持人、各位观众大家好。是，郑老师研究蝙蝠有20多年的时间哈，可以说是蝙蝠大王哈。而且要告诉我们是蝙蝠，大家不要想说哎身上都是冠状病毒啊好可怕，其实它对我们的生态界有非常重要的一个贡献，对不对？好，等一下请郑老师跟我们分享。不过我们回过头来还是要来讲这次的新冠肺炎的疫情哈，黄医师，我们刚刚一直提到的有解药的部分哈，在这个部分我们就稍微把它做了一个整理了。美国的吉格利公司研发了这个药叫做瑞德西韦哈，那么这个药的话，听说以前是在治疗这个伊波拉，哎，但是现在用在这一波的疫情上面，说一天就见效了，干嘛呀哈？我们来请教一下。还有呢，中国大陆跟泰国则是用艾滋病跟这个流感药物哈，把它混合使用之后，说也有效。那么至于台湾的部分，我们知道在2月6号的时候，第一位确诊病例已经，大家很高兴，终于康复出院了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使用的药物是艾滋病的药物跟 C 肝干扰素，这几种不同的疗法，是不是请您帮我们做进一步的解释？第一个这个 Remdesivir 哈，就瑞德西韦，它其实对于这个病毒哈，我们知道病毒在复制的时候哈，有这个 RNA， 它的病毒就是有这个我们叫做核酸码了哈。嗯。那可能在做 ATCU， 对，突然之间它就给它卡住，就是哎不准再做下去，所以它是有一点啊，在阻止病毒复制的这个过程当中给它卡一段。所以也有点干扰的效果。干扰的效果。那当然绝对不会是每一个人都治疗一天就有效啦，所以我想现在他们正在做临床试验。有没有效？反正看结果就知道了。不过这种 Remdesivir 听说先前在治疗伊波拉病毒的时候反而没什么用，效果不佳，所以我就讲临床上面跟实验室还是有一段距离。你在实验室有效，不代表你在临床上。
上面有效，所以就看吧。我想我们也不要说这个悲观或乐观，反正就是科学会说话。OK。那至于那个艾滋病的药物也是一样的概念，不过它不太一样，是它是抑制在我们病毒要进入人体之前有一个蛋白酶，然后那艾滋病进入也要这个蛋白酶，所以我们这个药物就把它卡死。那这个病毒冠状病毒进到细胞也需要这个蛋白酶，是，但是有没有效？不知道，我觉得这个我会比人的是更悲观一点，会更悲观。我觉得，可是我们用的是 C 肝干扰素，那个干扰素就是百搭了，百搭的。就是说，因为我们病毒在感染的时候，其实干扰素是很重要的抗病毒的第一线的战士，就用那可以让它对抗这个病毒，这是百搭的药。好，不过近五十年来，听说这个病毒哈变得非常的快哈，可以说是推陈出新。结果我们稍微做一个整理，这是人畜共通的传染病的部分，像艾滋病毒哈是从西非猿猴，好像跟动物都脱不了关系。然后禽流感说是从鸟类嘛，哈 ，A 型的 H1N1 说是从猪嘛，然后 SARS 啦、伊波拉、新冠病毒是说蝙蝠，而且呢 ，MERS 也说疑似蝙蝠，或者蝙蝠好累哦，他怎么那么辛苦？好，我们的问题就是说，刚刚也一再讲了，蝙蝠本身有带有很多的这个病毒在上面，冠状病毒在上面，但为什么别人有事，他自己没事？因为蝙蝠生活在地球上演化到现在，大概已经5000多万年，蝙蝠的免疫系统，可能黄医师比较清楚，理解上它不像人类那么强大，因为蝙蝠演化是要飞行，它是真正会飞的哺乳类，所以它身上的东西哦，在强烈运动之下，它会产生很多片段。那有些修补机制啊，甚至有些容忍机制，它的免疫系统哦，对那些片段不会发生发炎啊、免疫啊，甚至造成很激烈的一些抵抗作用。那长久来，它身上就会很多共生的一些冠状病毒在它身上。根据英国 BBC 的一个报道，世界卫生组织就说了哈，新型冠状病毒很可能就是源自于蝙蝠啦，所以大家现在都一直在讲蝙蝠哈。但是呢，其实蝙蝠算是原生宿主，对不对？我们一直都说会有中间宿主，像是我们先前讲的这个 SARS， 就是说果子狸是中间宿主吧。那这一次的中间宿主到底是谁呢？你看有竹鼠、有獾啊，还有蛇啦，还有说穿山甲啦，一大堆的哈。但很多人的疑问就是说，蝙蝠它不是好好的就挂在那边吗？那穿山甲如果在地上跑，它这是中间的流通的过程到底是怎么样？多元成家，对，多元成家。不过这个是大家在臆测比较多啦，这个成分到底是如果有中间宿主的话，那蝙蝠怎么身上的冠状病毒会到中间宿主，然后又到人类，然后可能人畜共通之后，人又人共通传出去，这个大家都在推测啦。那我们研究蝙蝠真正有影响，真正是蝙蝠传染的大概只有一个，叫做狂犬病。不过狂犬病在台湾没有，对不起，狂犬病当然是鼬獾。那蝙蝠传的狂犬病是在中南美洲，是。那其他都是在推测啦，包括以前的 SARS 啊、MERS 或者这次的新型的肺炎，这个冠状病毒都是这样。不过我要强调一点哦，如果说你用 DNA 序列、RNA 序列去证明说啊，它跟某一种蝙蝠很接近的话，那是某一种蝙蝠，千万不要把所有的蝙蝠都搞在一起。所以第一个是蝙蝠可能是源头，不一定是元凶。那也是其中几种蝙蝠，全世界蝙蝠1400多种，光台湾就有37种左右。对，所以也不用怕说你家有蝙蝠啊，你就把它消灭掉。黄医师，您身为这个小儿科的专科医师，那要面对很多的小朋友，那很多人就会说小朋友可能防疫观念还没有建立啊，这家长到底要怎么样来帮助他？首先我们要再次强调，如果当你没有社区感染的群聚的现象，就像现在，现在这个新型冠状病毒绝对不会出现在路上，你家的小孩这个再带回来，或你带回来，几率很低了。所以回家之后，其实这些洗手的动作，我不是只是针对这个新型冠状病毒，是为了别的病毒啊。流感现在类流感占40%是流感病毒，哎，对，所以任何的病毒都是一样的做法，好不好？那回到家以后，我想有一个一定不会缺货的，就是肥皂。可是有需要买到那种所谓的抗菌吗？不需要，不需要，研究已经告诉我们，抗不抗菌结果是一样的。一般的，一般的。
肥皂就可以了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大家花时间在那边想说吃什么比较健康，或者是要干嘛，你还不如先想想口诀内外夹弓大力环。你知道在讲什么吗？对不对？内嘛，手心外手背，夹指缝，弓是这个手指背啊，大是大拇指，力是两只手这个指尖跟指甲，完就结束，或者是手腕洗一洗嘛。对，所以这个内外夹弓每天就是边洗就边念，那你的孩子听进去，他就会跟你做，你自己也示范给他看。那每天这个湿洗手的部分，最后就擦干。那除了酒精之外，其他的这种干洗手的喷剂有没有效？其实只要它是这个含氯的浓度是高，就闻起来有一点点酒，这个像次氯酸水啊，或者是含氯的产品，或者是有些纳米金属的，像这个桌上就有几瓶这号称纳米金属，其实我觉得都有帮忙，病毒没有那么难杀啦。OK。但重点来了，就是你在洗手用这种干洗手之前，手上不可以明显脏污。哦，比如你手上有个鼻涕，那你用这些干洗手都没有效，都没有用。所以如果你今天手上有明显的脏污，有黏液，有这个东西，你就只能乖乖的去用肥皂湿做冲粉擦，另外讲大力丸，那大概是这样子。今天非常谢谢黄医师哈，带给我们非常正确而且健康的防疫知识哈。不过稍后回来，我们还是要回到蝙蝠的身上来看这个画面哦，很多人看到吓一大跳哈。这是在澳洲的昆士兰，最近居然有300,000的蝙蝠大军哦，它就大军压境了。布满了整个天空，甚至连直升机都很害怕，说没有办法降落了哈。这些居民很担心，说除了噪音之外，还有是不是会有污染的问题啊？老师您怎么看？其实这些蝙蝠哦，应该跟最近的澳洲大火有关系啦，因为它栖地被烧掉、被破坏嘛，所以它没有地方去就飞出来。不然蝙蝠理论上都是晨昏或夜间活动，它跟直升机画面不会同时在一起。是，那它也不会攻击人。不过比较担心是说，它如果有在你们的后院啊、果园，它有一些排泄物，大家可能要注意一下卫生问题。刚刚讲到排泄物的部分哈，大家要担心这个卫生的问题。可是，在中药《本草纲目》有记载哦，居然是可以拿来入药，这又是怎么回事呢？马上回来继续聊，请别走开。